么为难，看你的表情就知道答案了。第一关已经过了。真的啊？不过目前呢还不能断定，先别抱太大的期望，保持情绪平稳，我们再观察观察。好，谢谢您。老公，今天医生说，怎么了？公司有事儿啊？没事。爸就是不能陪你吃晚饭了，赶紧在公司吃了点东西。你真的没事吗？有点累，还有一堆文件要处理。我上去了。你说我们的孩子5年前就已经死了，是真的吗？你怎么突然问这件事？我在想，如果那孩子没死，他现在应该5岁了，他会长得是什么样子？他会长得像谁呢？对了，让你送平安的玩具，你送了没有啊？哦，还没，因为现在平安住在胡总家，所以我不像以前那样天天见到他。好像今天是星期3吧？怎么，你有事儿？不是，是平安。之前每个星期3都是我带他去医院。平安怎么了？要去看医生？也不是哪里不舒服，只是那小子想太多，思绪有些复杂，问题不大。你是说他在看精神科？那个医生说是什么？说是少儿抑郁症。哎，平安这孩子小小年纪，人生就充满了波折。董事长，您找我？现在我不是你的董事长，我是你舅妈。走吧。我以为在公司不谈私事。今天我要破格，我有一件事情想求你帮忙。舅妈，请讲。我想请你带一个人来见我，这件事情都已经替你安排好了。你一个人去就行了，但是你必须单独去，不能带你的司机，更不能告诉莹莹他们家任何一个人，明白吗？那舅妈至少应该告诉我，然后我去带的这个人是谁呢？平安他爸爸。不，你把那个人带回来，我要亲自问问他。可是我看这个人是个无赖，我怕他知道您跟西珍百货的关系会对您不利。那好吧，你先把事情弄清楚，然后一个字不漏的回来向我报告。知道了。黄平安这个小孩你认识吗？平安？你什么人啊？为什么打听他的事儿？你只需要回答我的问题，他是你儿子吗？户口上是这么写的。说清楚。你别跟我提他行吗？
自从那个小家伙被我们家领养以后，我公司倒闭，老婆跑了，那小家伙就是个扫把星。黄平安是你领养的，我才没兴趣领养什么小孩呢，是我妈没事抱个扫把星回来。那你知道他亲生父母是谁吗？我不知道，好像有个姓曹的。哦，对，有个叫曹玉芳的，每个月会按时汇平安的生活费过来。曹玉芳是他的亲生母亲？那是个大婶儿，怎么可能？是他女儿。好像是没结婚就生孩子什么的。几年了？5年多吧。那小孩一生下来就被抱过来了，连他亲妈都没见着。想想这女人也够惨的啊，不但被男人抛弃，还以为自己的孩子已经死了，亏他还是个护士，连自己的孩子生下来是死了还是活了他都不知道。他那妈也是够狠的。你这黄平安的亲生母亲是护士？如果没记错的话，应该是。叫什么？那我不知道，我也没兴趣知道。反正我就知道这么多，我全告诉你了。以后别再为那小孩的事儿来找我了。你不能离开这儿。以后不管你去哪儿，你都必须联系我。还有，任何人问起你黄平安的事情，你都不许告诉。我为什么要听你的呀？因为只要你听我的，你会得到更多的钱。孩子，什么孩子？最重要的不是这个，一定是大姐担心平安的。给韩总的文件很重要吗？当然我接你下班好不好？不用了，我男朋友会来接我。那明天呢？也没空。要不然后天。韩总啊，韩总你好。忙去吧。好。等很久啊？不是，刚刚来的。来坐。我开车路过一家玩具店，看着这个玩具挺可爱的，就想起那个小朋友平安，想说买了送给他。韩总真的是很心疼平安，但是现在他住在董事长那边啊，我也不可能常常见到他，而且这些东西，你可以等我开车送你的时候再跟我说，不用特地叫我过来。嗨，我就觉得这孩子挺可爱的。反正我这儿也没什么事情，你可以提前下班去把这东西送过去，或者你什么时候有空，帮我给他。那真的不好意思，我下午没有办法帮韩总开车。韩总，真的是因为大姐的关系，你才录用我的？哎呦，你想太多了，跟你大姐一点关系都没有。哎，对，我想太多。可是给我丈母娘知道，又说我浑水摸鱼啊。我听说你跟你丈母娘的关系不是特别好，她经常骂你是吧？哎呀，经常都是这样，骂。你还年轻，丈母娘是要哄的。对。哎，对了，我这儿有几张美容券，你拿过去送给你丈母娘啊，哄什么她？哎，这怎么好意思，韩总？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反正放到我这儿不用也浪费了，我老婆那儿一大堆的。对，浪费是不好。对。哎，这个明明在我抽屉里头，人家送的。哎，你把你丈母娘的名字告诉我吧，回头我让助手给那边打个电话，他直接报她的名字就可以去做了。她的名字叫曹玉芳。
什么？曹操的曹，玉佩的玉，芳草的芳。曹玉芳。对，如果没事我就先走了。你要是需要用车的话，就给我电话，我随时待命啊。哦，我知道了，回去吧。好，那我先走了。记得把飞机拿上。好，再见，韩总。曹玉芳是他的亲生母亲。那是个大婶儿，怎么可能？是他女儿，好像是没结婚就生孩子似的。想想这女人也够惨的，不但被男人抛弃，还以为自己的孩子已经死了，亏她还是个护士。你说黄平安的亲生母亲是护士？所以曹玉芳是徐颖的妈妈，是她要收养平安。韩总，董事长找您，请您现在去他办公室。我一会儿过来。好。心怡愿意住酒店就让她住酒店嘛。香格里拉希尔顿一天能花多少钱呢？啊？哦，黄信的事情，这你不用管了，韩总正在调查呢。请进，我先挂机啊。董事长，韩总来了。啊，请他进来吧。倒杯咖啡。好的。请坐。我还以为你一回来就能来找我呢。有些公文急着要签字，所以我先去处理。调查的怎么样了？哦，这男的就是个无赖。哎呀，你说一些我不知道的事情。他跟徐莹没有关系，两个人完全不认识。韩总，咖啡。谢谢。你肯定？弟妹的母亲跟黄兴的母亲是几十年的好姐妹，从小就认识。后来黄兴离婚了，抛弃了孩子，就一直由他的母亲代为照顾。后来他母亲也生病了，没有办法照顾孩子，就托付给了弟妹的母亲。亲家母跟平安的奶奶是一起长大的好姐妹，她们是亲戚。我想应该是这样吧。这么说，莹莹没有骗我。但是我不赞成西雨领养平安。就像我刚才说的，这个人是个无赖，彻头彻尾的流氓。如果领养这种人的孩子，绝对会给舅妈带来太多的麻烦。胡总，有些话我想。有什么话直接说。黄兴那个男人在外边欠了一屁股的债，如果他知道自己的孩子被什么样的家庭收养的话，我觉得他很有可能不会放过这个发财的机会。还有，西雨如果将来没有自己的孩子的话，那么江家的一切到最后都是留给平安的。这个你不用管，我自己会权衡的。表哥，你怎么回来啊？邹毅不在，舅妈让我送他回来。哦。我问你件事，你说我们的孩子5年前就已经死了，是真的吗？你怎么问这件事啊？我在想，
如果那孩子没死，他现在应该5岁了。他会长得是什么样子呢？他会长得像谁呢？到厨房里来，俩人聊什么呢？你们？没有，我妈今天打电话给我，要我别忘了跟表哥道谢，谢谢他安排我妹夫的工作。哎呦，这一点小事，让妈妈别放在心上，你更不要放在心上，知道吧？那我先走了。哎，我是让你来送我的嘛，我是想请你在我家里吃一餐饭，行不行？哦，我答应了娜娜晚上回去吃饭。哦，你答应了娜娜，那我就不留你了。舅妈再见。再见。再见。开车开慢一点啊。好。我先回房间了。啊。为难，看你的表情就知道答案了。第一关已经过了，真的啊？不过目前呢还不能断定，先不要抱太大的期望，保持情绪平稳，我们再观察观察。好，谢谢您。老公。怎么了？公司有事儿啊？没事。爸就是不能陪你吃晚饭了，刚才在公司吃了点东西。你真的没事吗？有点累，还有一堆文件要处理。我上去了。你说我们的孩子5年前就已经死了，是真的吗？你怎么突然问这件事？我在想，如果那孩子没死，他现在应该5岁了。他会长得是什么样子呢？他会长得像谁呢？对了，让你送平安的玩具，你送了没有啊？哦，还没，因为现在平安住在胡总家，所以我不像以前那样天天见到他。好像今天是星期3吧？怎么，你有事儿？不是，是平安。之前每个星期3都是我带他去医院。平安怎么了？要去看医生？也不是哪里不舒服，只是那小子想太多，思绪有些复杂，问题不大。你是说他在看精神科？那个医生说是什么？说是少儿抑郁症。
平安这孩子小小年纪，人生就充满了波折。你先生跟平安认识多久了？啊，他们才认识不久。当初我很担心，不过他们相处得很好。那么你先生真正的病因是什么？啊？我只是觉得你先生跟一般的自闭症不太一样，所以想问一下。细雨没有做过正式的检查。哦，那我想他还是应该先检查一下比较好。如果想养育孩子，最好先了解你先生正确的病因和症状，我觉得这样会好一些。谢谢叔叔。西雨现在好棒，可以帮忙照顾平安了。现在时间还早，我们去别的地方转转，晚点再回家好不好？好啊。你有没有什么想去的地方或想做的什么事啊？姐，姐夫是第一次做足底按摩吗？是啊，他本来就很少出门的。其实我觉得姐夫也挺可怜的，虽然吃得好住得好，可是什么好玩都没玩过。姐，你以后多带姐夫跟平安出来玩呗，我觉得他们两个还挺像的。哎，妹夫怎么样？在韩总那边做的还习惯吗？好啊，很习惯啊。哎呀，工作又轻松。姐，我跟你说，其实韩总人挺好的，他呀不仅给平安买玩具，他给平安买了玩具。对呀。老婆，我回来了。哟，再见。擦了擦了的，那个韩总给平安买的玩具你放哪了？哦，在车子里面，我去拿。好，我跟你去。好。哎，找到了，就是这个。韩总他除了买玩具以外，还有没有问你什么呀？问我什么？那你有没有跟他说什么？说什么？平安是丈母娘的亲戚家的孩子，大姐跟平安很有缘分，所以领养的。我知道就是这么多，对不对？看来妹夫并没有说什么。振宇为什么会突然问那些？是我多心了吗？姐夫，第一次按脚舒不舒服？你不喜欢啊？好痛！哎，好了，我们先回家了。好，谢谢，平安走了，走。大爷再见。再见。再见。怎么了？西雨，你还想去哪里吗？喂，你好，我周毅。徐护士，你好。来，您好，您的咖啡。谢谢。我可真是赚到了哎！不仅请来大小姐帮忙，还附赠保镖一名。你少讽刺我！我哪儿讽刺你啊？是你不是大小姐呀，还是外面不是保镖啊？在没找到工作之前，我是不会回去的。都什么时候了，你还赌气？就你身上这点钱，你以为还能在酒店住几天呀？哎，你什么时候发我工资啊？
就我这儿的工资，只够你大小姐吃一顿饭的。看好店吧，好好工作啊，不然扣你工资。哎，我送外卖去了。哎，大小姐替你送外卖，你可赚到了。早去早回啊。你别跟着我啊！哎，我叫你别跟着我，你听不懂啊！悉尼小姐，咖啡一会儿会凉的，会被客人投诉的。你，哎呀！你把那杯子放这边看看。哎，这才做了几天就不做了，老板，你到底要骂跑多少个助理才甘心啊？这么多事儿全都要我一个人做。你与其抱怨，还不如下次眼睛放亮点，找个真正能吃苦的人来。能吃苦的都能吃苦，可就是要忍受你这个脾气才困难。你好，送外卖，多少钱？75。好。大老板果然是大老板，真是贵人多忘事，这么快就不记得我了。你现在在咖啡厅工作？你们认识？虽然你上次的问题很无聊，但是我还是决定回答你一下。简单来说，光圈就是进光量，快门则是控制底片曝光的时间。不同的光圈和不同的快门组合，会拍出不同效果的照片。至于修图软件，我在微博上写了一篇关于修图软件的文章，还请大师多多指教。你女朋友？别的项目？悉尼，你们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妈不知道你们来吧？这样偷偷跑出来，不怕挨骂？其实是心雨想要来看你，哥。悉尼跟哥哥回家，悉尼是妹妹，哥哥来接妹妹回家。悉尼，妈其实也很想你，只是她嘴上不说。你也不想邹毅一天到晚都跟着你吧？在没找到工作之前，我是不会回家的。哎，悉尼。喂，江悉尼。修图软件的比较心得写得很粗浅，不过照片还不错。上次请的助理不干了，还有兴趣来吗？好啊，那我考虑一下，待会给你答复。OK。这么开心，有好事要发生啊！你们一家果然是我的幸运星。好，我跟你们回家。罗院长，今天和妈有约啊？对，罗院长好。你好，细雨。拜拜好。你好。哎呦，这个孩子很乖，这是，他是我儿子。啊，先进去坐吧。啊，你请。罗院长请。什么？悉尼找到工作了？
对不起，他们回来了，我们回头再谈啊。又要回来了。好的。您请坐，罗院长。谢谢。你也回来了，找到工作了吗？进门之前，邹毅肯定都跟你说过了，干嘛还明知故问？我先回房了。我在问你。悉尼回家了，妈不要骂悉尼。哦，西雨好像越来越成熟了。是，她懂事多了。妈，我们就不打扰你们谈话，先回房间了。行，你们先上楼吧。妈，罗院长，我们回房间了。好。罗院长，不好意思让您见笑了。哎，哪里的事？我们书房谈吧。好，吴东请。我发现西雨的情况越来越好。没错，他最近好多了。我还得好好谢谢你。这跟我没有关系，主要还是要归功于徐护士。请坐吧。爷爷请。哎，胡董，那个孩子是……对了，我今天请你来，就想跟你谈一谈这个孩子的事情。跟去年同期比，今年的销售额下降了8%。8%？跟其他公司比呢？可能是因为不景气的关系吧，其他公司也差不多。报告给我。西雨想领养那个孩子。哦，那倒也不是都是他的想法。他老婆现在喜欢这个孩子，他老婆想领养这个孩子。所以徐护士想领养他。胡董，您的意思呢？我的意思嘛，哎呀，就像你说的，你说自闭症的孩子，其实他内心是很孤独的，他特别渴望有个孩子能够给他带来一些快乐。至于那个孩子嘛，这个孩子现在还很小，看起来倒是挺乖巧的，我也谈不上喜欢或者是不喜欢。我只是想在您这儿打听一下，如果我们领养了这个孩子，会不会给西雨带来什么伤害？恐怕西雨会先觉得厌烦。因为这个孩子年纪小，他不可能像徐护士那样去关心包容西雨，所以时间一久，西雨恐怕就不再关心他。我明白了，就是这个孩子现在能给他带来的快乐，这样的时间不会维持太长，是吧？目前看来确实如此。您说这个孩子5岁，是5岁，把他当成可爱的玩偶，年纪大了，想体贴包容西雨，他年纪又小。如图所示，把轨道压到主体上。你们两个在做什么？叔叔把玩具弄坏了。我没有把玩具弄坏，西雨不会组合。哦，让我看看，这边有图啊，你们照着装就可以了。看看啊，你看这是什么？胡董，别请留步。谢谢。你怎么来了？这个是公司去年同期销售额的报告，跟去年相比，公司今年的销售额下降了很多，尤其是最近。你就特地为了这个事情来的？这件事情没那么着急。舅妈请罗院长来是想让他评估西雨能否收养平安的事吗？我觉得您不能收养平安。那么你就是特地为了这件事情来的，就是想知道我是怎么考虑这个事情的。振宇啊，
舅妈的脑子没有近视，也没有被枪打过。领养孩子这么大的事情，我会慎重考虑的。我知道领养一个孩子对我们家里来讲意味着什么，就意味着财产的分配和我们每一个人的利益。我怎么可能在你面前装得满不在乎的呢？我怎么可能不事先通知你呢？舅妈，您想太多了。如果不领养平安，那么细雨和弟妹将来会有自己的孩子，对吗？就算是要想分江家的财产，也轮不到我吧。是平安的家庭，他自己的家庭会给我们江家带来后患无穷的。这些就不用你操心了。我听说平安心里有疾病，那么如果你要领养孩子，也要领养一个心理健康、活泼开朗的孩子，而不是一个心里有疾病的孩子吧。我说完了。心里有疾病。是不是这样？表哥，叔叔，哎，哥，你怎么会来啊？我来给舅妈拿份文件，顺便看看平安和细雨。叔叔送给你的玩具好不好玩？好玩。可是我不会弄。哪儿不会弄啊？哦，我知道了，来，帮你啊，放进去。好，自己拿只小猫，放到这儿。哇，叔叔好棒！哇，真的是好棒！再玩一次。好嘞。哇，叔叔太棒了！哇，好棒！太棒了！好了，平安自己玩，叔叔走了。叔叔再见。再见。哥再见。再见。你是说之前拒绝悉尼的那家公司，现在又让他回去上班了？对。我的女儿心气那么高，她能答应这件事情啊？那个摄影师是谁？什么来历？不知道就去查。胡董，什么事说？我怕你这么继续关心悉尼小姐的话，你们母女之间的感情会很难修复。依照我这些天的观察，我觉得悉尼小姐很自爱，也很懂事儿。我想，胡董应该相信悉尼小姐。我才让你跟了他几天啊，你现在已经跟他站在一条阵线了。对不起。出去。悉尼，什么时候开始上班啊？我说错什么了吗？你是真的爱上我哥了吗？我承认，
你们刚结婚的时候，我虽然不反对，但对你的动机还是很怀疑，因为我很难想象，到底什么样的女人会爱上我哥。悉尼，不可以这样说西雨，他是个很好的人。看来你是真的爱上我哥了，因为不打算离开，所以领养平安，准备组成一个完整的家，是吗？没有一个女人会以离婚为前提结婚的，就算不领养平安，我也从来没有想过离开西雨。不过我妈那边，我是不会帮你说话的，因为我说的话，胡女士都会反对。我是谢珍，你叫我小谢就可以了。这边是你的座位，这边是我的座位，还有这一边是老板的座位。我带你去里面看一下。这里呢是摄影棚，我呢是这里的打杂小妹，行政兼秘书。总之呢，除了拍照、修片之外，全都由我一个人包办了。那我的具体工作项目是什么呢？哦，你啊，老板，他的具体工作是……哎，快去啊，快去啊，准备开工了，去啊！去跟上他。哎，老板，等等我。哎呀，小慧，你慢吞吞的干什么？快点，快点！妈，你着什么急呀？这预约时间还没到呢。再说，咱俩今天可是贵妇，瞧你那匆忙寒酸的样儿，就，哟。哎呀，瞧我这个嘴，怎么能那么说我妈呢？我妈的气势那是最高雅的，比起我姐扑克牌婆婆的脸，就高雅的多了。莹莹的婆婆还真是张扑克脸，我见到她腿都给发软。哎，是不是这儿啊？哎，是这儿吧？你好，欢迎光临。哎，你好，我是曹玉芳。这么巧，你们也在这儿做护肤啊？哎呦，这怎么会是巧呢？我们这两张护肤券也是韩总送的，哎，可能是因为您的关系吧，才送给我们这儿的护肤券。哎呀，我们也没当面道谢呢，那就请您转达一下吧。两位里边请。哎，行行，哎，那我先进去了啊。哎，再会。对于下降幅度较大的专柜，应该与供应商一起来查找原因。让他们每个人做一份表来给我。好。你们在忙啊？哎，不忙不忙，进来。那你去吧。好。来来来。你怎么来了？我刚刚去护肤中心，觉得时间还早，就过来看看你。啊。刚才我在护肤中心碰到莹莹妈妈和妹妹，他们说护肤券是你给的。对啊，我给的。哎呀，那个何潇啊，跟他丈母娘的关系一直不是特别好，正好我这有2张券，就拿给他，让他跟他丈母娘搞好关系。我觉得你对他好像特别好，帮他安排工作，又帮他讨好丈母娘，可是你不像是会跟他做朋友的人啊。他是我的下属，我跟他做什么朋友啊？只不过正好有2张券，顺水人情而已。难道是因为莹莹吗？所以你特别关照何潇？徐英是西雨的老婆，不管怎么样，我们是一家人，对吧？好，如果我这么做让你觉得心里头不舒服，我以后不做就是了。不是，我是想告诉你，你这样做很好，因为以前你跟莹莹总是互相看不顺眼，让我也很难做。好了，我不打扰你工作了。啊，说2句话就走了，我送你吧。不用了，晚上见吧。慢点啊。拜拜。拜。喂，请问是韩振宇先生吗？啊，我是。啊，这里是遗传因子鉴定中心，检查结果已经出来了。韩振宇先生，
你跟黄平安是亲生父子的几率是99.99%，因此可以确定你们是亲生父子的关系。妈，我帮您倒了杯茶，请进吧。妈，西雨和平安都在房间里玩呢。他们都在画画呢。这两个孩子看起来兴趣点还是很多的。妈，我想跟您商量一件事。你说吧。我想带西雨去做一次比较精确的检查。比较精确的检查。我明白了。你是没有经过我的允许，把西雨带去看医生了吧？不是的，是我那天带平安看医生，医生刚好看到西雨，所以根本就没有那个必要嘛。罗院长不是才来过吗？他还说，西雨现在的进步还是很大的。可是罗院长不是专攻这方面的专家啊。罗院长是不是这方面的专家？那你带西雨去看什么科了？精神科。精神科就最对症下药了，是吧？哎呀，我怎么说你呢，依依啊，你现在是西雨的太太，你不是护士，你不要老把西雨当病人，好不好啊？我没有那个意思。你没有那个意思就更好了。没有错，这个孩子是有那么一点病，这是我心里永远的痛。真的，我没有任何勇气再去面对他以后再可能发生的什么事情。我累了，我想休息。既然都开口了，为什么不说？喂，你现在马上给我出来！你要是不出来，我就冲进去，把所有的事情说出来，我马上就到。干什么？你疯了？干什么，韩振宇？放开我！你如果不想全家人知道，你就给我闭嘴！上车！干嘛？放开！
我们的孩子死了，是真的吗？你说你把他的骨灰撒在这片湖里，是真的吗？是，我是把骨灰撒在这里。那你现在看的这片湖水发毒誓，你再说一遍。我发誓，小孩车祸的时候，我亲手把骨灰撒在了这里。平安是谁？平安是谁？跟你说过了，亲戚的小孩。他明明就是你的孩子，是我的儿子，是我和你的孩子。你要我说几遍啊？我说他不是你的小孩，天塌下来也是一样，他不是你的小孩。你给我念出来，这上面写的是什么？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上面写着，韩振宇跟平安的亲子概率是99.99%。你这么讨厌看到我幸福吗？一定要伪造这种东西来威胁我。我不知道你是怎么伪造的，但是我真的不能忍受你这么做。你不能把你的幸福全加在我的痛苦之上。还不承认是吧？还不承认？我打给你妈妈。喂，亲家母你好，我是韩振宇，是平安的亲生父亲。你的女儿徐英是不是？妈，她不是。喂。告诉我，说。是。平安是我5年前生下的小孩。为什么你明明知道，却不告诉我？为什么明明是我的儿子，你却要装作去领养他？为什么明明是我的儿子，你却要他做西域的儿子？平安跟你没有关系。一开始你也不知道这个小孩，你装作不知道就好了，不是吗？世界上有哪一个孩子的亲生父亲明明知道自己的孩子却能装作不知道的？我拜托你。你太狠了，雪。我要我的儿子。平安过去生活得非常可怜。他被他的养父虐待，他从来没有得到过爱，以致他现在看到暴力的画面，就没有办法呼吸。他真的不能没有我，他更不能没有爸爸。你如果可怜他，你就离婚啊，跟西雨离婚，我跟顾娜离婚，我们俩重新在一起，我们给孩子他的幸福。我不知道你想怎么样，但是我真的不能离开西雨。那我更不会离开他。如果你是要报复我，徐颖，那么你已经报复了，你做到了。我说的我不是。就是的。你就是的。
没有我，他会活不下去。我不能放下平安跟西雨，两个我都不行。那我怎么办啊？我怎么办？你会有自己的小孩，大嫂在尝试了，不是吗？你很快就会有自己的小孩，我拜托你，就装作没了这个孩子，好不好？别好了，我一定要我的孩子。我只是一个无奈又愚蠢的凡人。我现在在你面前请求你，从现在起，我会犯下一个全天下人都无法原谅的罪过。我知道你会因为我愚蠢的行为而发怒，请你不要忘记，所有的罪过起因都在我。请你记住，我不会向你请求原谅或释怀，我只会请你在今生视而不见。如果有来生，请你务必惩罚我这个罪人，不管是什么样的惩罚，我都愿意接受。在看什么呢？徐护士还没回来。啊，徐护士不在家呀。嗯。那平安呢？平安睡着了，西雨哄他睡觉。哦，平安是你哄睡着的。来。平安是笨蛋。要西雨哄他睡觉，教他写1、2、3，还要教他认字。你在说什么呢？你说平安是笨蛋，你应该说平安是小孩儿，他不会大人的事情，所以才需要我们大人去教他嘛，不对吗？西雨是大人，是好爸爸，要教平安很多事。看来你是真的想给平安当爸爸呀。西雨要学会组装飞机，振宇哥会，西雨不会。西雨想要当好爸爸。因为这个孩子年纪小，他不可能像徐护士那样去关心包容西雨，所以时间一久，西雨恐怕就不再关心他。妈，西雨。徐护士，你什么时候出去的？你怎么也不说一声呢？今天家里水果没有了，所以我就去超市买，人比较多，结账等了一会儿。以后只要平安和西雨在家，
你就别出门，有些事情让他一起走就是了。陪他坐一会儿吧。你在干什么？西雨在学组装飞机，顺宇哥会，西雨不会。西雨想要当好爸爸。你喝酒了？来，我扶你去卫生间。老公，你看，我怀孕了。